这项基金会多元小组亲自示范家事清洁要领，每一位学员仔细聆听，希望学成之后能够赶紧进入职场。对他们而言，这群原住民妈妈在原本生活模式中找寻一个出路，每天腾出几小时时间就能稳定支持家里开销。那因为他们都很重视家庭，对，然后所以我们就希望说，他可以把他除了照顾家庭的时间挪出来，就是把他空的时间挪出来之后，他还可以有一份工作。 所以我们想说，那有没有机会，这种终点式的工作从这个开始，我们开始算是协助他们进到这一行。学员们透过实际操作，将厨房里最容易藏污纳垢的地方都清洁一遍，细微处也不放过。已经从事半年家事清洁服务工作的林金勋提到，家事清洁排班弹性可以兼顾家庭。 累是一定的，因为你专心做这件事情，但是你做完之后，你就觉得，我做得很好，你就觉得，哦，做得很干净，那个成就是没有办法形容的。快乐大嫂团队这群原住民妈妈们，平常在家里打扫做家事，都市里则有许多家庭需要有人帮忙做家事清洁。对他们而言，这是创业机会，一起在都会区打拼。记者28克新北市新庄采访报道。